吼吼吼！这雨也太大了，感觉像是在天上开了水龙头一样。路上的积水都快涨了，看这树都被吹得东倒西歪的。这要是出门没带伞，可就惨了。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，尽量待在家里，别乱跑。希望这场雨赶紧停吧，不然城市都要飞淹了。干个9点钟了呀！
哎呀，完了！又被淹了，家里又被淹了，兄弟。1年1次。我已经看不到这来了。我操！我真的哭了，我鞋子全湿了。这个倔狗它一定要出门，它家里狂叫，它就要出门。杭州大雨，厕所淹了。你看提个凳子在这儿。这雨太大了。这上面有上面的吗？
车也爬过，爬过了，涉水有风险，大家去谨慎。爬过了，奔驰也不行，途中也要爬过了，你看。小货车也爬过了，理想的可以爬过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萧山的四星路。水有多深？10厘米，都没到小膝盖那边了。是不是可以游泳？可以游了。我靠！你看，洗自己身也逃避不了湿身的风险。我靠！对。